这男人一觉醒来，身边居然站满了蚂蚁一样大的小人，将他当成猪捆的五花八门。谁知男人一发力，小人们这薄弱的身板根本拉不住，他都傻了，自己明明是在出海，但怎么遇个龙卷风就给刮到了这莫名其妙的小人国呀？而这奇妙的故事还得从头说起。男人名叫小胖，是个邮政公司的小职员，平时上班不务正业，天天躲小房间打游戏，暗恋着女神上司，却又自卑的不敢表白。这天女神安排了个任务，想找人出海冒险写点故事经历，于是小胖为了让女神对自己刮目相看，便自告奋勇，不会开船都硬着头皮独自出海。结果航行到半途，海上忽然刮起巨型水龙卷，把他整艘船连带人一起卷入了风眼里。谁知等到小胖醒来，自己就被小人们当成怪物绑了起来，他慌张的挣开束缚，可小人们的将军无比英勇，骑着马就往他脚上抛去长矛。接着小人们齐心协力，将钩索套住小胖裤衩，整得他都快半骨出尽。只见小胖失去平衡，一个屁股就摔晕了过去。等到再次睁眼，他已经被小人们绑在木板运回了小人国。被绑得无法动弹的小胖给巨大的支架推站起来，带到了皇室成员面前。众人一致决定将他关到海岛监狱。不得不说住这里头的可真不是滋味，为得饭都是大捆稻草。而就在小胖还在骂娘的时候，却发现这里也被关了个小人，对方名叫阿高，自称是小人国最高的小人。之所以被关起来，都不过是对公主抛了个媚眼，就给公主的未婚夫将军抓来了。可还没等阿高骂将军几句，对方就悄悄出现，而为了惩戒他们说自己坏话，小胖更是给当成牛，跑到田园耕起了地。但就在这时，王国响起警报，是敌军来了。好可怕，这男人居然比楼还高，他一手就能抓起敌军小人直接往水池里丢。只见他救下公主，两个人的体型完全不是一个等级。但危机还没解除，皇宫又燃起了烈火，国王被困在里头无法逃脱，小人们绝望无比。由于没有水来灭火，他们根本没有办法。谁知小胖灵机一动，居然脱下裤子冲着烈火就是一阵灌溉，最后火势灭了，人也就下了，就是这味道估计一时半会都是馊的。而这下小胖立下大功，从无名囚犯变身护国大使，国王想邀请他参加晚宴，但小胖为了能够找回爱情的阿高，要求晚宴时带上对方。这样一来，整场饭局上阿高和公主都在眉来眼去，就差让人给他们按头结婚了。而作为小人国最为庞大的巨人，小胖开始编起了自己的故事。他说自己打赢过钢铁侠，还当上了阿凡达，几乎就是百战百胜的超人。国王这一听，贵人啊，立马吩咐手下给他建了一栋豪华海景大别野。无聊了，还有多媒体娱乐室，什么星球大战，什么泰坦尼克号，全被小胖拿来说成是自己的亲身经历。就是杰克挂彩的时候，你该怎么圆呢？而在小人国里，阿高是他的唯一朋友，这天为了帮乞讨公主开心，更是躲在一边当僚机，教着阿高又是说些土味情话，又是跳着黑炮辣舞，惹得公主都春心荡漾了。谁知国王对小胖很是喜爱，更是册封他为大将军，而本来的将军就此贬为副将军。这赤裸裸的侮辱性攻击简直让对方很是不爽，居然背着国王把小人国的防御系统全部撤下。敌方军舰这一看，更是火速发起进攻，无数枚炮弹一窝蜂的砸向王国。而小胖这边还舒服地躺在别野享受下午茶，一听到王国有难，二话不说就赶去救场。虽然敌军这战舰看着有点多，但小胖还是强装镇定，脱掉上衣就下海防守。我从没见过这么高的人类，站在海上居然都还露出半个身。只见小胖疯狂拍打大海，敌军集体被吓傻，纷纷朝他发射超强炮弹。可这一发发落到肚腩上，小胖一个反弹，地方军舰倒得倒烂的烂。接着他抓起绳索，揪着敌船就把他们通通送回了家。这下再次立功，小胖更是收获至高待遇，不仅小时代广场全面屏肖像广告，家里还有小人陪他玩桌上足球，腰酸背痛了也有大部队上阵，踩着他的背就是一番按摩，就连发型妆容都有团队打理，一跃成为全国最靓的仔。谁知副将军又不爽了，为了赶走小胖，居然造了个铁甲小宝，二话不说就向小胖发起决斗。小胖本来还自信满满，谁知对方一变身，整个人都成了比他还高的钢铁侠。不管小胖怎么用力推，这机械身躯都纹丝不动。只见将军一把抓起他，威胁小胖赶紧投降。这下可好，小胖再次被捆，给送去了巨人岛。谁知他刚上岸，巨大的瓶子就从天而降将其罩住。再次睁眼时，小胖居然身穿粉色公主裙，原来他是被抓到了巨人女孩的家里，当成芭比娃娃养了起来。每天不仅要被塞巨型奶瓶，还要给安排粉色纸尿裤，再戴上精致蝴蝶结和布偶玩亲亲。就在小胖绝望之际，好哥们阿高来了。对方表示自从他被送走，国王就被关押起来，而且最重要的是小胖的女神上司也来了，但刚上岸对方也被抓了。这下小胖立马出逃，回到了小人国，他救出女神和国王，再次和钢铁将军发起决战。可对方力大无穷，还增添了电击模式，把小胖打得够呛。眼看他就要玩完炒粉，阿高却冲进了钢铁身躯里头，切断了机械电源。只见小胖一个起跳落到将军头上，拿着雕像就是一顿猛砸，终于把对方成功 KO。 这下小人国铲除了邪恶势力，小胖和阿高更是收获了各自女神的芳心。最后小胖回到现实城市，虽然还是小小的职员，但起码人家有对象了呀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《格列佛游记》，欢迎关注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